神州大地一起飞扬，来到中华美食品尝，大街小巷弥漫着芬芳，带着寻觅民间的珍藏，高楼山神采绽放，无限风光美味景象，一起来一起来一起来，勇往天骄要驰骋一代，欢迎来重庆，如果你喜欢辣，不是一般的辣，吃完嘴巴还有点麻，这种风格真的特别少见，尤其是大热天坐在办公室吃碗小面，麻辣烫串串吃完要素千千，酸辣粉下肚酸味的不得钱翻，最好吃的火锅肯定在马路边边，所以俗语太辣都喝完老早疼儿，欢迎来到广州，丰盛早晨让你感到轻松，摆上一盘肠粉包裹灵动，碗串米线嫩可口令人意中，花雕盖葱口感香浓，肠身紧烧鹅滋味厚重，狗仔反动花样口味不同，向北来的黑龙江位于最山中，如何停留，停不够闻不够，每座城风云酝酿的酒香，菊花火腿是蜜月呀，藕粉不必清香，一壶老酒胜过金汤，冬季夏人金银剔透，江河几山美不胜收，松柏麻子织个钩，别忘了尝一尝东坡圆，来到中国台湾招待贵客不用烛光晚餐，凭顶边做的玉尝贡丸的盘，到台南担仔面来一碗，蚵仔煎的手艺十八般，来一杯真奶配卤肉饭，夏天吃个刨冰好舒坦，香甜的凤梨酥情意满，论一种历史源远流长，把这浓香传四方，就让传统文化更响亮，朝一碗酒，心只在远方，